Hello, everyone. We are gonna get started in a couple of大minutes. 家好，我们很快就会开始了，请稍等。Hello, all. We're gonna let a few more people join in and then我we们can再get 等几个人 started. 进来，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了。Hello everyone, we're gonna大get家好，started. 我们要开始了。My name is Juliette Pillen,我叫Community Julia Health Pelham，Supervisor from the社Department of区。Public Health Preparedness Program. Along with me presenting社is区Shelly 进展部门。Gorgeous. She is our这Health次呢，我们Manager. 是来谈关于We're一gonna个be卫helping生局communities 的一个 prepare 准 for 备的项 public 目。health 我们 emergencies. 来帮大家，Today we'll be talking 谈到 about这次社区当中responding 怎么能够在 2024 今年这个夏天healthy and safe 帮大during家very hot提weather. 供安全的措施，在这个炎热夏天当中。So before we get started, 在开始之前，just wanted to let you all know就that想跟this大家都知session道，就is说一being下呢，offered in我a们number这of次是languages. 有其To多种语言participate in的the提供session的。in another那如language, 果说你们要选择其click他the语言的icon话，你就on the按bottom of your screen 屏幕底下的and choose which地球，language you would like to use. 然后再选你们要进入的这个语言频Thank 道。you to our interpreters. 非常感谢我们的翻We译。have American Sign Language, 我们有美国Arabic, 手语、Mandarin, 阿拉伯语、Vietnamese, 中文、Spanish, 越南 Haitian 话、Creole. 西班牙语，还有海地语言。Also, this session will be recorded and这次会议uploaded呢to也会YouTube. 会被录下来，也Anyone会who被couldn't上传attend到can YouTube still 上。get the information. 如果大家有谁没有办法来参加的话，也可以通过这个方法得到信息。If you have questions如果throughout你the有问题的session, 话呢，please type them in你the可以 Q&A 在 box 问答 on the bottom of框your里面把screen. 问题打出来，We'll answer questions就在屏幕at下the方。end of the我们presentation,在or演someone讲will之email后，the answer to you会now. 给大家会解答，或If者you有are人calling会in及时and给your同时questions给大are家not回复。answered, you can email us at如果有些问题你们没有publichealth@zola.gov,得到回复的or话，你们give us可a以call at 写 email 212-402-3016 publichealthpreparedness@fila.gov，或者打电话来4293016。from the Health非Department,常感and谢if大you have家从卫questions, 生局来参与的工作人员来回答我们的问题。So let's get started. So the first little question I have for everyone to think about is, what are your favorite things to do in首the先，summer?
要问大家，For me, it's spending time at the beach on the weekends or going to have a picnic at Kelly Drive, after work.首先呢，就是看我们The是不是能springtime够。is a season to enjoy the warmer weather, be outside longer. I see pool days coming in through the chat. Spend time outside longer since it's the sun is out later. But we have to be careful when we are spending a lot of time outside because heat首先，exposure can make you抱歉，sick刚才and有些breathe打断。unsteadily.那我们要非常注意的就And是，so the first这slide次for the second的slide夏says天，有时that候在天气很炎热的情况下呢，as the CDC会引suggests起，weather hazards, the对我们impact的that extreme heat has been健康呢，会引seen起to一定的cause危险，甚more至于导deaths致于than any other生命weather危险。hazard.这个图呢，就是告诉我们，On是this在任slide, we have天呃weather,自然灾害跟天natural气有关的climate,情况and下呢。atmosphere administration. It shows heat at the highest炎number of热fatalities是when最compared to other weather hazards,容易导致like flooding,死亡的，就是根据winter其他方面storms, lightning,来说tornadoes,的。and hurricanes. And for a lot of people, this can be surprising because we often hear about the destruction from the other weather hazards like好。flooding and tornadoes.接But we下want to来呢，talk我a little来跟bit大家说about一下，how还heat有关affects于，your health a little bit洪later水on.的关系。You may have noticed that summer seems to have gotten a lot warmer than maybe when有you些were情况呢，你younger.们可能会发现呢，这It个is true跟that because of the climate我们的emergency夏and天呢，climate比change,其他the的时city候，is getting夏天hotter. 现在变成越来越热了。是的，On this的确slide,是。we see a那在这个table图上呢，of我们可以UNICEF看到呢，projections on是我们推测的Philadelphia's Office of天气，Sustainability Growing就Challenges是Report.从费城的The一first个row有关部shows门，卫the生局的有关average部门summer temperature in来看到Philadelphia,的。and you'll see it shows其中 84.5 一个degrees是看Fahrenheit. 到是平均的夏天是在八十四 Mostly 度the summer 五，average that we see. 那提供有持As续you look的at天the数，我们picture看到over十三time,天。we know that climate change will cause the city to get hotter. And so our由projection于for the future季节的is变化呢，that会引起the这average温度summer会越来越temperature to高。be 将来我们 91 推to测的平 96 均夏天degrees. 的天气会达到91度到96度。The next row shows the average number of days above 95. 下一行就显示的是Typically, we don't超过九see十五天的，more than 30 超过九above十五度 95 的天气。通常来说，我们是不啊、呃、很少有九As 十五度we以上的look to the气候的。future and have projections, we are expected to see 28 to 67 days above 我 95 们将来degrees, 推测会看到有which二is a十七lot天到六十especially七天for是Philadelphia. 高于九十五度。And那then这the个last对row 费城来说shows是the number of days压力above挺大 90 的。degrees. 最后一个And是显示平typically, we均don't温度see超days过一above百度的天数。100 degrees. 通常来说，我们不Then会看到as we有look超to the过一百度future, 的we're expected to天数。see如果你们可以看 70 to 将来，71 我们会看degrees到有above that 七到三 100 degree 十一天temperature. 的天数是超过So we're一百expecting度。hot summer days, long consecutive hot days. And so we所以want我to们be期待sure的就to夏天的help这you个all炎热的prepare天数for呢，会any变得更长，temperatures that而且can温度会变affect得更your高，health. 这样会可能影响到你的身体健康。And a little did you know, summer of 2021, Philadelphia二一recorded年夏天，37 days 2021年 above 90 夏天，degrees. 费城呢又This记录city了有does not三hold十the heat七against天weather. 有在是在九十度以上的天气。Moving to our next slide, we will talk about the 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And so, heat exposure is a big concern for those of us living in the city这个天气and the呢，heat, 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This slide shows a slightly abstracted line graph that shows the overall temperature rising as you go from rural to suburban to commercial这个to是city. 说到是This一graph 个shows that
分布图，从郊区到偏郊外到市中心。Basically, this means that cities are hotter than their suburban areas because of built-in environment features like high buildings, industrial activity. 这些气温有跟城建有关系的，有些是因为城市在不断的在盖楼，不断的有一些商业方面的运作，还有包括是有。因为减少的绿地绿化这方面的关系，那在帮助城市建立更多的树荫，也能够降低气温。And as we go to our next slide, we know that heat exposure also varies widely within our own city. 同时，我们也知道呢，热量呢能够会也会增加。一个城市的一个弱性。那这个数据我们看到的是，看看是哪在社区，这是哪座城市，哪个邻居呢？是最比较容易受热影响的，热量影响的。那在这方面呢，我们可以提供教育。所以这些所有的这些呢都是大家都可以看到受影响的地方。好，接下来这个屏幕你可以看到我们在It indicates the hottest boxes or the hottest neighborhoods in red. That can be 22 degrees hotter than those. 可以显示呢，在这个地方呢是有红颜色的地方，甚至是会比另外一个地方高二十多几度。有些地方，比如说在 Honey Park 那些地方呢，相对来说是可能是比较可能是比较凉快些。And if you notice, some of the older homes have a black or dark roof. 所以有些地方你如果看到是absorbs heat, making it hotter in that neighborhood. 比较深的地方呢，还有是说，如果是说有绿荫多的地方呢，会比较好一些。我建议大家上bit.ly斜杠可以去看你们的你如果你们是输入在网站上面输入你们的邮编号能够看到分布图看看你们的看看你们的邻居你们住的地方受热量的影响夏天炎热的天气影响的情况是怎样看看炎热指数对你们的来说的影响所以希望大家能够用这个地图能够看到你的邻居的情况。那接下来一个是两个图两个在费城的一个住宅区的图。其中上面的一个呢是显示很热的这个地方。马路上有很多车树并不多。那下一个图我们会看到也是在市中心的看到那里有很多树荫那就提供了树荫的地方那可以看到马车子的只有马路的一边停的是车子那这个可以告诉大家我们怎么能够安排种植还有安排停车能够看看怎么能够控制好城市的温度 And so, before we go to
那接下来一页，我们就是想，在我进入下一页呢，我就想确认一下刚才我们谈过的内容，没有任何问题。看看在问答框里面有没有任何人提出任何问题。好，现在我来 Shani 来说。那现在让 Shani 来谈，了解这个跟热量有关的，健康问题。这个呢，我们就是能够通过有一正确的一个概念来了解这个情况。热症呢是一个因为在皮肤上面出血流汗引起的，有些人会引起皮疹，看上去像皮肤上面看上去像红疹，有点像粉刺。通常来说是在脖子、胸口，还有包括腹股沟，在胳膊肘的内侧会有。那最好的方法来避免这些呢，就是保持冷、保持干。保持如果有长了这些皮疹的话，保持皮疹要干燥。接下来是晒伤。我们基本上我们大家都有多少能够也经历过这个晒伤，所以这个是因为大家如果在太阳下晒太久了会有，所以会有如果有晒伤的地方呢，大家会感觉到那个地方比较发红还发烫，有时候皮肤上面还会出疹子。那通常来说如果说在脱水的情况下呢，这个晒伤会更厉害。Nó làm cho cái da trở nên rất là đau đớn, đỏ. Sorry about that. If you experience, 非常抱歉，刚才有点打断，非常抱歉。那如果如果说你们是碰到有晒伤的情况下呢，要让这个晒伤的地方愈合，所以你们可以涂护肤霜。如果有皮肤如果有得水泡的地方，请不要去把它弄破。那我们怎么能够预防呢？我们可以用防晒霜，用 SPF 超过防晒指数超过15以上的。那有需要的话，可以按照产品说明再涂这个防晒霜，而且要避免太阳的直射。我们都会有多少时会有感觉到肌肉痉挛，那有时候呢，这个跟受热有关系的，也可能是觉得是你如果说冒汗冒的很多的话呢，有时候你的肌肉会僵硬，会痉挛。那如果有这种情况的话，你应该去一个阴凉的地方。要喝水这个时候呢是非常重要的，你要去找医生。如果有人有心脏疾病还有如果是说是在用低钠的这些饮食，那是非常要注意的，马上要去看医生的。那在这个热痉挛，身体上面的肌肉痉挛呢，大部分都是因为疲惫疲劳，还有包括是因为受热的影响才引起的。那还有一个叫是中暑，那中暑呢是在气温很高的情况下，如果说你冒汗冒很多，但是你的水喝的并不够多，就是比较有这个情况。有些是冒汗冒的特别多，如果是说感觉到发冷，脸色发白，还有如果感觉到累、疲惫、头昏、头晕、头疼，甚至说会有昏厥的这种感觉，如果有这种症状的话呢，你应该把他们移到一个凉快的地方。
如果说你没有一个可以让你休息的地方，到那个时候呢，你应该是马上就喝点水，但当然是不能喝有跟酒精有关系有关的一些饮料，用一个湿毛巾来擦拭身体。如果症状更严重的话，或者超过一小时的话，你应该去看医生，马上去看。可能会引起严重的身体伤害的，比如说中暑。中暑是最严重的影响身体健康的，跟天气有关的。因为在这种情况下呢，你的身体反应是非常急促的，而且你的身体降温，本身身体降温的功能在这方面会比较低。有些中暑的迹象呢，是包括是说，体温会下降。有时候会脉搏跳得比较快，头痛、头晕、恶心、思维迷糊，包括是失去意识。如果感觉到有人，如果有人有这种情况的话，你们应该马上打电话给911。在等911救护车来的时候呢，尽量是把那个人带到一个阴凉的地方，来用湿毛巾帮他擦。在天气变得更炎热的时候呢，我们应该要了解，如果说有人生病的话，我们应该能做到什么。如果你们觉得是在紧急情况呢，你们应该打911。所以是很重要的，你要了解这个人到底是有热痉挛还是有中暑，是哪种情况。还有如果说他们情况更严重的话，更恶化的话，你们应该怎么帮助他们。如果在极端的情况下炎热呢，会让人脱水。我们可以看到有哪些人比较容易得，哪些群体比较容易得这些。我们可以看从这个图上面能看到谁是会最受影响的。我们看的是跟热量的接触，跟人的接触，还有包括一个社交的一个情况，社会当中情况。有些人他们是如果在家里没有空调的，或者是困在家里的，或者是自己独住的，一个人住的，或者是年纪大的老人，这些呢是最容易受热影响的。我们要预防所有任何人，在炎热情况下受热量情况下得病。我们会健康，大家多建议大家多喝一些健康的饮料，多喝水，运动饮料，尽量避免在太阳下的直射。在11点钟到4点钟这段时间，尽量避免户外活动。如果说你觉得身体感觉太热的话呢，你也不是说要等到在紧急情况下再采取决定，你可以找一个干净的地方。所以之后呢，我们可以帮大家提供信息。所以确认大家都是能够准备好来迎接这些炎热的夏天。
然后看看现在关于这方面有没有什么问题。So next we'll talk about 接下来要谈到的是。是热气候和慢性疾病。炎热的气候呢，会跟这些情况身体情况呢是有一些直接关系的。比如说糖尿病、心脏疾病、肾疾病、呼吸道疾病，包括精神健康。所以说，因为这些有些药，还有包括是有些药，比如说贝塔阻剂，还有利尿药，就是帮助你小便的药，那这些呢也可能会，因为受天气的影响，会影响到你的健康。那这些是待在家里的这些朋友呢，我们是建议大家要有备一个风扇。如果在外面的气候比室内的气候更低的话呢，你们可以用风扇。那如果说外面的气候是超过90度的，那你就要再考虑了。那你如果用风扇的话呢，你就把室内的气温往外面吹，那热气会到房间里面来。而且你们如果有底楼底层的话，地下室的话呢，是建议你们经常去底层。如果说在外面天气很热的情况下呢，建议大家把窗关了，窗帘拉上。也是建议大家在一天当中最热的时候呢，要避免用灶台。我们会有些资料可以跟大家分享。好，谢谢香妮。现在呢，你就了解了关于炎热的时候你能够做到些什么。那现在我们就考虑一下你们可以做些什么。那首先呢，就是说你们能够要了解情况。在我们当地新闻呢，我们会公布天气热的时候呢，是什么时候，那你就会知道要做了什么。还有一点就可以做到，就是要保持待在凉快的地方。你可以通知自己的家属、你的邻居、你的朋友，要避免在外面最热的时候，像你刚才说过的是11点到4点，避免户外运动，这样的话能够保持健康。还有最后一点呢，你要补充水分，你们要喝很多水或者果汁，整天都要喝的，不光光只是在你们感觉到口渴的情况下在喝，那一整天都要喝，这样能够平衡身体的体温。像你刚才也谈到了，要尽量是避免喝那些有咖啡因的或者是一些不健康的饮料，这样的包括酒类，这样的话会让你反而脱水。在高气温期间像你刚才已经谈过了，有哪些事情你们可以做到？你们可以用开空调，如果有的话，一整天要喝很多水，要避免身体体育运动，要穿薄的衣服，还有你们也了解到什么时候应该去看医生。当然，你们也得去看一下邻居。刚开始有哪些人呢是最受高气温天气影响的 ？Okay, and so this next slide is. 好，接下来是说到我们的一个炎热气候的一个反应措施。
concerned for their health. 市政府呢会告诉他，会通知大家什么时候应该去寻求帮助。 首先是一个热警报，那热警报呢是一个紧急通知，是会告诉大家，是会告诉一个专门的一个急救部门。那如果说有任何情况的因为气候引起的情况呢，我们应该是随时可以准备好来帮助居民。 The next alert system is 那接下来一个是 heat health emergency. 高温健康，紧急部门。这个是跟个人的身体健康受到气候影响有关的。 teams, the activation of cooling centers with extended hours. 市政府呢会来安排一些。 场所能够保持大家让给大家暂时的时间去保持降低体温，所以我们是建议大家上这些网站，或者是打电话，那电话号码是888777，或者发短信。 Ready Philadelphia. 这样的话，大家能够及时收到通知，看有哪些地方能够暂时降温。我们这里也有热线，PC的热线是215-756-9040，就是在高温紧急健康紧急情况的部门。那我们也有护士值班。 That the heat line does not give out free fans. 所以有护士可以帮大家解答。还有一点我要提醒的，我们这儿的护士他们不会给你们分发空调。 With our cooling centers. Cooling centers are air-conditioned spaces. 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些资源。首先是一个我们这儿有一个避暑中心，你们可以打311，可以找一个避暑中心，离你家近的地方。 We recommend again visiting your local senior center. 如果没有办法找到避暑中心的话呢，你们也可以去用公共的游泳池，或者去一个喷水池的地方。在我们的公共游泳池呢，我们 去年开了50个游泳池。所以，如果说你们想要找到有哪些市政府的公开的免费的游泳池的话呢，你们可以去上philly.gov/PPR。那最后一个地方说到的是一个喷水池。 你们可以看到，小孩子在一个玩耍的地方在玩，这些地方在费城到处都有。所以说，如果要找到一个喷水池的地方，你们也可以上网站 billy/spray ground finder。 This next resource we have is called ArtReach. The city 接下来一个是叫做 ArtReach。 费城是提供很多地方室内的地方，比如说博物馆，你们可以跟家人来，可以上r-reach.org，这些地方呢，他们是，是很多地方是免费的。
如果是成人的话，应该只是收两块钱的门票，是让大家来避暑的地方。所以在天气很炎热的时候呢，你们可以来鼓励大家来，博物馆。我们说到用空调的重要性，我们知道用了这样的情况下呢，你们的电水电费会往上涨，所以帮助大家来准备好这个夏天呢，所以说你们就知道有一个是叫 USEP， 他们提供1500块来付你的账单，你可以打215814683七，或者是说发电子邮件 utility@usefax.org。那最后呢，我会跟大家分享这方面的信息。这个是广告，我们可以发给你的广告。这一页说到是有些项目呢可以帮助付你的水电费的。我们鼓励大家都来看一下这些这些项目。这些项目当中呢，也会教大家怎么能够节约水电源。那最后一个是 Pico。Pico 呢，那这里有个项目是能够帮助付每个月 Pico 的费用。所以早先呢。我们跟大家说过其他一些资源，所以说现在说到这些是帮助支付水电费的资源，希望这个能够帮助你们准备好今天迎接今年的夏天。好，最后一个是接下来一个是说到是防止断水的一个情况。那这个是在这个项目是如果是在符合条件的情况下大家可以来看是不是符合你们条件来帮助你们支付水费，这些都是一些支持项目。所以这些呢是帮助大家是有30天的这个保护时间，是帮助大家如果说大家会面临这个水供应可能会被切断。那接下来点，如果说你是生病的话，如果你是需要供水的话，所以如果你是个病人，如果是需要用水，但是呢你又面临着水资源很快就会被切断的话呢，我们也可以帮你申请豁免。不过这个通常来说是老年人，是要在年龄符合65岁以上的。或者是说包括是有严重疾病的，还有在儿童在18岁以内的。所以呢我们是非常鼓励大家能够了解这个项目。这个是社区能源中心，有些不同的中心在分布在费城里，有不同的名字，所以大家可以扫描二维码，或者是上网站 bit.ly/FHLNECS， 这是能源中心。2年前，我们已。我们跟费城的持续部门有出了这个极端高温的指南。这些网站呢会提供
谁是属于高风险的，在炎热的夏天情况下，还有哪些安全的措施是什么？这个是在多种语言情况下提供的。你们也可以上这个网站，上费力点 gov 进斜杠 heat，H-E-A-T。那无论在这个网站上面有任何情况下呢，会有更新的内容，你们都可以看到关于紧急措施、紧急情况这些。啊，这个是最后的一页了，跟大家分享一下所有的信息。你在这里看到的呢，都是可以在网上看到的，都可以下载的，你们自己可以看，也可以跟朋友分享。所有的信息都是我们用多种语言翻译过的。这些呢，我们都可以跟你分享，让你跟你的家人分享。好，我们的演讲就做到这些了。你可以继续留在会议当中来跟我们讨论，或者呢给我们发电子邮件，或者是给我们发打电话，来电至于215423016。好，非常感谢大家跟我们来参加这次会议。那如果说你们想要得到更新的信息的话呢，可以上我们这些网站来登记。好，我现在就讲到这些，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I think they are all being answered.我看所有的问题已经回答了。好，如果你们有任何问题的话，大家可以来，大家可以来跟我们保持联系，去public health preparedness affiliate.gov 或者是上 Billy 正斜杠。PHL Community Response， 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希望有一个美好的夏天。